哎，搞个架子，看放哪里？还在滴水，还在滴水。你看，湿了。这个也是全湿了，这个等下都拿去丢了，不要了。这2天又一直在那个下大雨，每次下大雨我们这里不想说了。下午就想了一下，还是得拿个架子，然后放在这一边嘛，因为这一边就不会有雨水啊，不用怕它下大雨就把这些东西淋湿，然后把一些有用的东西收到这边来。不然老师现在这样搞不了，好多人跟我们是说去做防水嘛，要花好多钱的。因为之前有那个住那边的，他说当时装修跟防水一起做了，差不多花了10万块钱。那如果我们全面去做这个防水的话，肯定要花很多钱，我们肯定是不会去出这个钱帮房东弄的嘛。所以我们就不管它了，就尽量这边的东西能少用就少用。这面墙看一下。我们当时进来都是有刮涂的，就是跟这边一样刮到白白的，但是它就一直整面墙都是进水的，所以就没办法。我现在没办法，只能搞一个这样在这里接水，它一直在滴，一直在滴。就2个地方滴水比较严重，还有这个地方滴水比较严重。然后把这些重要的胶带还有真空袋把它放在这边吧，然后这边就不怕它漏水了。一到下雨就忙不完的事情整天忙这个忙那个，都是在打扫卫生。把这个桌子放到那里去，那个地方不滴水，字头跟字头。然后那里东西我们放这里，就不管它下多大的雨都不怕嘛。这个雨又大了，一下大到这里，滴水真的是滴太快了。把我吓一跳。桌子不行，太老了，越搞越乱。搞不了就搞了2个凳子，2个凳子才是结实了。哇，搞定！现在大雨，它滴得好快啊。这样吧，这个桌子坏掉了就放轻一点的，然后主要那2箱胶带没东西了，该清的都已经清走了。之前是没事的，放上面是不怕弄到的。这里全部都坏了，这些都要去给它丢了，箱子都不行了，而且之前打包的都弄到水了，丢掉。今天下了1天的雨，没有停过。这边都开始积水了，全部都是汗。休息一下再进去吧，太热。每次下雨事情是真的多，稍微忘记关了窗户啥的，哇，那就真的麻烦。楼上也是一样，有时候晚上睡觉忘记关窗户，一大早起来哇，都是湿的。